日前发生连接车甲机车车祸事故，嘉义市消防局接到通报了后，随即派车救护人车前往救援，好在这机师只受到轻伤，而经过治疗了后并无啥要紧，后续车祸原因由警方调查当中。嘉义市消防局调分队救护车到场之后，发现机车插伫连接车的拖曳板，呈现半毁情形，而且驶在边仔等待救援。救护员随即将查看伤者状况，好在这名伤者已处在拢急症，有先进行跳车的动作，只受到轻伤，意识清楚。不过疑似惊吓过度，而且所在救护人员安大之后送往病院治疗。该市消防局提醒民众，驾驶任何交通工具时，要注意前方路况，并减速慢行，保持防卫性驾驶观念，才会使保障自身及他人生命财产安全。新闻台民间市采访报道。亲爱的乡亲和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永妈市长黄敏惠。嘉义地区水情严峻，面对缺水危机，让我们一起从生活中节水。咱会当将泡澡改为淋浴，用擦车来代替洗车。洗手搓揉香皂的时候，记得要先关水龙头哦。洗米洗菜的水还可以拿来浇花。养成良好的节水习惯，节水省荷包哦。